天空中突然出现了一股刺耳的噪音，就连家里的玻璃都给震裂了。只是一瞬间，众人就感觉仿佛有一把电锯在脑中搅动。但金姐还是不顾一切地冲出了屋子，因为她的2个孩子还在外面。可很快，尖锐的噪音让她难以站立。就在金姐脑袋快要爆炸时，噪音却突然诡异地停了下来，而孩子们也安然无恙地出现在她面前。就在几人一脸疑惑地回到别墅后，这时外出的丈夫突然回来了，手里还拿着一张红色的传单。他们都不知道这上面的图案是什么意思。没想到就在这时，大儿子表示这种图案代表世界末日要来。一家人听后决定马上离开这里，可很快他们就又回来了。原来路上根本没有一个人影，而且出城的道路也被报废车辆全部死死堵住。他们本以为待在别墅就安全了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当然要看会员超清版。最近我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，追剧听歌1块钱就能买会员，真的特别划算。吃喝玩乐我先推荐闲鱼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不料第2天一大早，大儿子的牙齿突然诡异的开始脱落，就连门牙也毫不费力的拔了下来。更加糟糕的是，小女儿也在昨晚莫名其妙的消失不见了。为了防止发生意外，众人决定分头行动。金姐与黑妹前往森林寻找女儿，老黑则和大山外出寻找药物。谁知还不等金姐和黑妹找到小女儿，2人就被一群诡异的麋鹿包围了。眼看情况不对劲，金姐赶忙发出凄厉的吼叫声。没想到这招真的惊退了鹿群，而这一反常现象也让他们感到了大失所望。另一边，老黑在从邻居家拿到药品后，最终决定带众人前往末日堡垒避难。可还不等他们汇合，城市中就突然升起了一道巨大的蘑菇云，伴随一声震耳欲聋的爆炸响起，所有幸存下来的人全都化为了灰烬，唯独只有大山那个走丢的小女孩，因为肚子饿躲进了森林中的一处豪宅，恰好发现了老黑所说的末日堡垒，里面不仅囤积了100年的食物，并且还配备了水电系统。看来小女孩要在这里度过自己的余生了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